咱就是好奇这些人的嗓子都是怎么长的。慕容云磊，一个集猛男与萌妹于一体的男人，在他的声音下，没有一个明星可以笑着走出来。萧贤哥哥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生活中遇到的公子音、御姐音，甚至萝莉音什么的，都可能是我。你们不戳瞎我双眼吧，我。What the fuck？果然络腮胡是他最好的保护色，而当他用萝莉音唱起歌来，网友直言真是闭眼可用啊。确定其实还不确定，真心相对有心机，不见你会想你，在人群中找你，找到后又假装不看你，他们说你有点坏，追你的女生都很伤心。让我们成为萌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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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跟着我学，走得更为卓越。欢欢真一毛啦，曾经是心心念念随随便便深深浅浅，爱上了不语不言不计前嫌不知疲倦。而要说最近话题播放破亿的欢欢真一毛了，其实出自一位名叫奶茶小肥仔的网友。虽说他拥有好几副嗓子玩配音，但就属四郎的声音最出圈了。咋嘎咋嘎 Oh my god， 魔法怎么失灵了？天空真的好大，蓝色梦想真的假，帅帅四郎烦恼不怕，花花是期待着出发。天空真的好大，蓝色梦想。估计陈建斌老师都没想到，自己一个嘴没张，却在网上连发好几首歌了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亮灯夜色为你思念成河，化作春泥呵护着我。见岁月铺满爱人袖，翩翩芳菲如水流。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那个让弹幕满天飞的马来西亚小歌，一首凉凉惊艳全网后，又带来了双声版知否知否。那今天最后咱就一起来听听他的歌吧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昨夜雨疏风瘦，浓睡不消残酒，写完眷恋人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雨疏风瘦，浓睡不消残酒，试问眷恋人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